欢迎您来和我们一起分享圣依纳爵的灵修智语。4月18日，最好的事并不总是对每个人都最有用。我们应做到的是在实际情况下对每个人都是最有益的事。现在流行什么？您是否自认是走在时代尖端，对各种新产品总是勇于尝试，并且抱着好东西要和好朋友分享的心态，把认为最好的事物和所有的朋友分享？但有些人的反应并不如自己预期的感到有帮助。所以如同前面智语所说的，要所有的人都走同一条路是危险的。在教会内参加善会，能够服务他人，也帮助自己的信仰成长，但不是所有人都想要参加同一个善会。所以在实际情况下，我们要做的是对每个人都有意义的事，就是我们在做事时，不是考虑一部分人的利益或大部分人的利益，而是所有人的利益。这就是公义。要考虑人，而不是事情，是回到主体，而不是客体。而且每个人都重要，因为有些事物对于某些人说是好的，但不是对所有人都好。所以在服务前要先分辨，使自己能够因人、因时、因地制宜，特别是要对所有的人。因为按照神操原则与基础所说的，世界上的一切都是为人而造的，为帮助他追求他之所以受造的目的。因此10000元和1000元相比，只是在金额上比较高，但是对某些人来说，不见得拥有更多会比较好。林则徐的祠堂旁有一副对联：子孙若如我，留钱做什么？贤而多财，则损其志。子孙不如我，留钱做什么？余而多财，亦增其过。所以我们在推展公益事业发展时，可以和有这种财务态度的人一起合作，为众人有益的事共同努力。